个穷乡僻壤的小村庄里，有一个眼睛很大很大很大，身材很瘦很瘦，头发很多很多的雷迪。他的兴趣是边打拳边唱歌，他是花木兰。炮兵队列，雷声轰隆作响，一位不速之客出现了。这什么一个小不拉几的地方，你看他就爱演一出啊。木兰下定决心向隔壁村庄的叶问拜师学艺。叶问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。这天，叶问在家门口。我掐，怎么算？等一下一定会有徒弟来拜师。他掉出来了。跪下，跪下！哎呀，给我戴帽子。第二个条件，头发不能太少，不过现在有弱箭，喷几下就好。等一下，没打开。大小我喜欢。现在可以起来了，谢师傅。师傅今天知道你要拜师，就是要学招数，我要教你一招很厉害的招数，那个招数就是金钟罩铁布衫之绝对防御。什么？你好厉害，强吧？我懂。好，现在考验教你。是师傅。面向观众。好，现在教你要如何练习抗打能力。是师傅。首先，当我打你头的时候，你就要说师傅。是师傅。当我打你的头，师傅。很好。当我打你背的时候，你要说好帅。啊？听不懂是不是？再一次，好帅。好帅。非常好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来练习，我们来练习。师傅。好帅。好帅。师傅，好帅啊！师傅，我懂了，我们来实战练习好了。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。鲤鱼王表示
是得意。是否能够让我拜师学艺呢？于是鲤鱼王决定教木兰一招宇宙无敌霹雳强的绝招，接着他们展开了一连串的练习。木兰学会了冲击后，决定去找佛地魔为李翔报仇。他依依不舍地与鲤鱼王道别。谢师傅的教导，我要向佛地魔报仇，为李翔报仇了。师傅，我要离你远去了，我必须要走了。不不不，再见，爸爸。来到了佛地魔的城堡。佛地魔，你给我出来！太狗血了！这样很可怕，这样到底是要进去呢，还是要出来呢，还是要留下来呢？真的很犹豫耶。木兰，你就进去吧。哦，好吧。
佛地魔拿了钻石后便回城堡睡觉。同一时间，小兰和柯南趁着春假期间去了亲近农场游玩。兰姐姐，今天好不好玩啊？好玩是好玩，可是你都没有发现我今天戴的钻石有花。有啊，很美啊。好啦，柯南，我今天收到一个这个东西，上面写着"夜空中最亮的星"，后面还写着"怪盗小子"哎。难道那就是怪盗基德？在这个充满犯罪的城市，有个喜爱逼的白披风，戴着白帽子，是魔术师的少女。他的兴趣是偷取闪亮亮的东西，他是怪盗基德。快交出你的耳环来！我的毛什么？小姐姐，咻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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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这个快的，我们不要理他。柯南，我们走，走，我们走。基德看着柯南和小兰远走，瞬间感觉自己像透明人一样被重视。多个耳环，你可以这样逃走。哎，对啊，如果今天我变成隐形的，隐形人的话，那不是全天下的东西都可以偷了吗？真是太聪明了啊！基德的异想天开真的会成真吗？欢迎顶爱轻功。复仇失败的木兰，失去钻石的美江，以及异想天开的基德，他们各自来到了一间酒吧。哦，李想为什么要死？我的师父，我想念你啊！不不不！哦 no， 买歹门呐！哦，这些都是佛地魔害的！哎、欸，你嘛是在佛地魔？你嘛在哦？哎、欸，那叫我们来联手吧。好啊！突然间，一道光出现。我就是要看见，我就是要看见。神奇的老人现身了。我听到你们的需求了。需求？佛地魔有一样宝物，隐形斗篷。隐形斗篷？穿上它，但慢慢接近袭击它。不过那样宝物被他的仆人咕噜保管着。你们不需要接近，而夺取它。好的。又一道光出现，神奇的老人消失了，真是来去自如。此时，基德偷听到了他们的对话。哎呦！你们好，那个听说你们要去佛地魔城堡。啊呀！那可以跟你们一起去吗？让我们讨论。什么 communicate？ 好 ，Yes， 好选 ，Yes。没问题 ，Yes， OK， wait， 乖乖乖，外国人诶，伊是要讲中文无啦？我知乖乖啊，你看神经，你讲错，错啦，错啦，奇怪，要不要加入啊？不要，我先问他是谁呢？我们太懵了。好啦，我问一下，要讲英文吗？好，诶，好 ，Who are you？ Who are you？ OK。 Hello。为了得到隐形斗篷，要沉住气，不跟这个乡巴佬计较。那不乡巴佬？第七幕。
清晨一大早，三人偷偷潜入伏地魔的城堡。